我们的肚包肉和肉肠熟了，肚包肉肉肠再撒上这个小花葱和香菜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十一上来了，快拿上桌。嗯，来吧，弟弟。 来，弟弟，嗯，这汤是真鲜呐！来吃肉，嗯，嗯，个感觉上来的。 嗯，这味道美极了，嗯。切开一个看看，嗯，看瘦肉多，肥肉少，而且都是羔羊肉，肚子也是羔羊肚子。我爱吃辣椒酱，蘸点儿，再蘸点韭菜花。哎。 嗯，这样吃贵。我来吃肉肠。嗯哥，这赌博肉,肉肠味道杠杠的，不知道。那不挺好。我做的这个赌博肉肉肠，又能吃肉又能喝汤，我弟弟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